滚！这个我多大啊？我很大，太多了。他问我多大，你告诉他我多大。滚！我觉得我现在拍你都不需要套路了。因为我觉得套路都是多余的，我的快手里只要有你，就是个完美的作品。哥，你天天都这么忙，什么时候才有空？干嘛？有空嫁给我啊！哥，哥，你在干嘛？为什么要学？拍给你听啊！黑朵，你手拿过来。我会算命，你知道吗？你看，你命里缺我，所以说你以后要是不跟我在一起，你就完蛋。我为什么老是傻笑？这样我才想明白，傻笑不是我与生俱来，而是由我爱上你那一刻开始。我，你看，网吧里这么多人，我想跟你说一句话，我爱你。那朵，我每天早上起床照镜子的时候都会想到你。这段时间你知道的。我每次看到好的东西，我都想给你。给我干啥？给你用。